随着疫情的解封，观光产业前景一片看好，人才培育更显得相当重要。2024观光精英杯全国游程设计竞赛的中区竞赛，这一天在修平科大登场，吸引了30组，一共120位的高中职跟大专院校的选手参赛，期盼可以经过竞赛，能够增进到学生的实务技能，也打造毕业及就业的即战力。参赛者在台上介绍自己规划的行程，他们以渔村旅游为主题设计旅游企划，将他们所学的专业展现在舞台上。为了培育观光界人才，有观光游程奥斯卡之称的观光精英杯游程设计竞赛，这天在修平科大举行中区竞赛，让观光科系的学生好手一较高下。这个比赛的一个形式呢，在参加竞赛之前，他必须先提企划书。那这个企划书呢，就是有针对我们的节庆，还有渔村，还有那个温泉的一个三个议题，来提出游程设计的一个企划书。那今天来现场呢，就要进行5分钟的一个简报。那由评审委员呢，再提出问题来做询答。观光精英杯是全台规模最大和最具权威性的观光竞赛，这天共30组，120位来自中部6个县市的学生参赛。对他们而言，这里有如梦想中的殿堂，能够一展自己所学的长才。参加这个比赛不仅是为了让自己提升自信，也学习到了更多的渔村文化。也谢谢主办方跟评审老师，让我们有了良好的比赛场地，还有公平的竞争，也让我们平常学到的东西有了用武之地。因为课程当中的学校有学到游程规划跟导览解说，那透过这样子一个竞赛的话，可以把他们的所学可以应用在这边，然后我觉得也可以增加他们这个就是上台的这样子的一个自信心的口条的训练跟自信的训练，我觉得非常的棒。评审仔细聆听简报，审视旅游行程的细节，即问即答确认规划是否完备。参赛者透过竞赛更了解实务操作的细节与盲点，让自己未来出社会后能成为职场上的即战力。记者赖颖，台中采访报道。